有世界工厂之称的东莞市，从1980年代崛起，至今35年，是中国大陆改革开放后的指标性城市。这里云集了831万来自各地的民工，马红英的父亲马成军就是其中之一。气爆意外之后，太太李廷燕放下工作，在广州的医院专心照顾马红英，由马成军独自扛起所有家计。但是孩子手术的庞大开销，一开始就耗尽了家中的积蓄，夫妻之间也因此出现了裂痕。我们会起一些争吵吧，那时候就觉得他不够努力，然后也觉得孩子的伤也怪他，我就把责任往他身上推。不善言辞的马成军内心深处埋着一份对妻儿的歉疚，他如同将自己放逐一般，正日窝在东莞的工厂工作，希望医治女儿的那一笔天文数字能有一天够得着。所以说第一次跟第二次的手术，我只先这样子做。当慈济之工开始与马氏夫妇洽谈补助手术费用的细节时，其实也不难察觉，马成军似乎与家人隔着两条看不见的平行线。马红英第二次手术出院这天，东莞慈济人特地来接孩子的父亲。他一个他要没有烧着的时间，可能现在上二年级了。原来他心中有一本孩子的成长日记，而且一天都没有忘。我说你有没有很想念你老爸？这是马家四口团圆的日子。远在河南老家读书的长女马红梅也到了，亲自在医院楼下迎接。病房内的气氛早就被志工炒热。Give me five, no problem。我的钱都在你的脸上了。被活吻的小女儿急着满场送吻，马成军的脸上终于出现了笑容。心情不好的时候可不可以发脾气？可不可以对妈妈大吼大叫？不可以，对不对？自己说，可不可以？不可以。纵然马家人分隔三地，又因为气爆意外产生裂痕，但志工就像是马家的粘着剂，修补了他们心口上那道隐形的伤疤。家里已经长了好多年，只有温暖的房间。那就是